小猫钓鱼。猫姐姐和猫小弟扛着鱼竿，提着小水桶，一起去河边钓鱼。猫姐姐和猫小弟坐在河边，挂好鱼饵，钓起鱼来。不一会儿，一只花蝴蝶飞来了。花蝴蝶真美丽，猫小弟看见了，好喜欢，放下钓鱼竿去捉花蝴蝶。可是花蝴蝶很快飞走了，猫小弟什么也没有捉着，空着手回到河边。这时，专心钓鱼的猫姐姐钓到了一条好大的鱼。猫小弟羡慕地看着姐姐，守着自己的钓鱼竿，想着：要是我也能钓上那么大一条鱼就好了。过了一会儿，一只蜻蜓飞来了，蜻蜓真有趣，好像一架小飞机。于是放下钓鱼竿去追蜻蜓。蜻蜓很快飞走了，猫小弟什么也没有捉着，空着手回到河边。这时，专心钓鱼的猫姐姐又钓到了一条大鱼。猫小弟又坐下来钓鱼，可是他总是坐不住，东瞧瞧，西看看，过了好一会儿，一条鱼也没钓到。猫姐姐说：钓鱼就是钓鱼，三心二意可不行。你一会儿追蝴蝶，一会儿捉蜻蜓，怎么能钓到鱼呢？猫小弟惭愧地低下了头。这次猫小弟坐下来，认认真真地钓鱼。过了一会儿，蝴蝶又飞来了，猫小弟就像没看见一样。又过了一会儿，蜻蜓也飞来了，猫小弟理也不理，一步也没走开。突然，猫小弟觉得鱼钩一沉，他猛地一拉，是一条好大好大的鱼。猫小弟赶紧捉住大鱼，我钓到大鱼了，我钓到大鱼了。猫姐姐和猫小弟坐在河边，又钓了好多鱼。天快黑了，猫姐姐和猫小弟每人提着满满一水桶鱼，高高兴兴地回家了。路上，猫小弟对猫姐姐说：我知道了，只有一心一意才能钓到大鱼。